继续来看系列报道《寻路两岸》。近年来，福建不断地深化闽台人才交流合作，出台了一系列惠台措施，打造两岸人才交流合作示范区。一批福建高校先行先试，通过探索闽台教育融合发展新路，搭建两岸人才培养交流的平台。在福建持续推进对台胞同等待遇落细落深的步伐下，多个两岸青年创业平台扮演起了牵线搭桥的功能，推动更多台湾人才来闽创业、就业及实习。这是信息型策略还是转换型策略？眼前正在给厦门理工学院企管系学生授课的教师是来自台湾明传大学的博士黄旭南。四年来，黄旭南长期在两岸间往返教学，平均一年有44周在福建省工作。这是厦门理工学院与台湾明传大学所开展的合作办学项目。四年的本科课程，有1/3的师资是由台湾明传大学派遣。至今已有80多名台籍教师以这样的形式先后到厦门理工学院任教。我看到这边的年轻人啊，都有追求梦想的很强烈的意识，这也激发了我对他们的教学热忱。从事教学工作的时间呢，在福建省的时间还比在台北还多。近年来，由于受到台湾少子化冲击，导致台湾教育资源出现过剩，到大陆高校兼职或是全职，成为越来越多岛内流浪教师走出困境的新选择。自2008年以来，厦门理工学院先后与台湾17所高校开展联合办学，从学生输出转向教学资源引进，从部分借鉴转向台湾办学理念落地。这些举措为台籍教师西进大陆就业提供了良好契机。在现有的基础上，特别是在人才培养模式、两岸科技合作，以及聘用台湾的那个老师，以及招收台湾的学生方面，肯定会步子迈得更大。台籍教师西进大陆，仅仅是两岸人才交流的一个缩影。近年来，大陆为台胞就业创业出台了一系列优惠政策，各地的青创基地如雨后春笋。台湾青年范江峰参与建立的厦门启达海峡双创基地，已累计孵化了100多家公司，涉及设计、农业、贸易等领域，存活率高达90%。台青创基地其实它现在不只是在针对创业的部分，其实它在就业跟实习的部分也慢慢的在投入，那也去整合了很多目前可能想要支持台湾青年的不同的岗位跟职缺，然后把它提供给台湾青年来这边做一个发展。自去年以来，福建出台了一系列针对台湾人才的优惠措施。为了让台湾青年更好地理解这些政策，厦门启达海峡双创基地也升级服务，透过网络媒体推广、大数据技术、赴台宣讲等方式，进一步提高台青来闽创业就业的积极性。为了打造台胞台企登陆的第一家园，福建省正加大台湾人才来闽发展的鼓励力度。在闽台湾人才可参与福建省各类人才项目遴选，台胞入选福建省引进台湾高层次人才，给予用人单位一次性安家补助，同时还将扩大对台招生规模，扩大招聘台湾教师来闽执教，以及支持台湾医护人员来闽执业，推进台胞台企在基本公共服务方面均等化、普惠化、便捷化。